老半天都找不到。等你睡醒了，我应该就四千了，不知道你信不信？反正我是不信。今晚四千吧，他妈太难了，我操！为啥不给个枪头呢？3950，不好说，说不定3750。打了都没兴趣了，知道吧？又想去乱杀了。涨涨涨！我操，真就找不到一个枪头哈，不找了，爱给不给了。早点开播啊！不能签到了，不知道怎么可能被扫死，看不起我。谢谢无言总是轻易的啊，集结令，谢谢，谢谢老板的集结令，老板大气。孩子都没得了，办一个呗，是吧？这些玩具士兵的一星勇士，集结令就是办卡，集结令就是办卡，不容易，容易，容易。大菠萝，好，谢谢抢驴粉的办卡，谢谢。
谢谢老板的办卡，老板大气，舒服了呀，稳了呀。这个人有点厉害呀！M762十级的 M76，杀了好几个，这900K 也杀好。前期不拿三级头，哎，不拿上分啊，敢去啊？真死不死。上点分吧，争取今天上个4000呀！别跟人在跑。量稳一点嘛。这是两枪，和打了三枪才死，妈的！我觉得这个三级头我可以去拿一下。哎，这位置它就很香。M24，那人的名字就叫 M24。我操，那个人又杀人了，有余体。厉害呀！杀了好多了，杀了七八个了，这局。也是这，打不过啊。大厂大厂，弟，你要给我机会吗？
哎呦，我操！在那边有个门，我就给爆了。他在里面的，找机会给他干了。这雷不好丢哦。啊，机会给他爆了。锅上了，他妈！蓝色，啊，就没人吗？冲第一没必要啊，干啥冲第一就第一。得这样给自己训练，知道吗？首先把 B 给装起来。城堡里面没，这个妹子又杀人了，厉害呀！要出去。他妈，这没打中，我操！为啥呀？打不中呢？哦，被打死了。
风烟过来给我丢东西。他妈的，这个位置不好出枪，知道吧？对。这人应该假坏了，我觉得。打不中，我也没得办法呀。那应该是他打我下面那个。还有两个人。被打了。
飞雷了，早吗？还好，算太早。妈的，真麻哦！谁炸呀？服务器？怎么想的呀，老弟？这么来搞我呀？来，哎，19分，舒服啊，3897。不敢跳舞了，妈的！跳舞容易拉仇恨，容易遭举报，我操！到时候他妈又给检测了。管别人干啥呀？不用管别人直播间是吧？什么战歌？我战歌很多。干个锤子，好啊！前期的人都惹不起啊，兄弟！万一死了，我操，妈的分又白打了。年轻人就是冲啊，是吧？我气咋这么旺呢？哎，小伙子。一言不服就是干。该狗就狗啊，
该上分就上分呀，啊。哎，打决赛圈是不是不香吗？杀的再多，我操，加不了分，没用哎。咱们的目的是上分。年轻人呀，新服气。哎，好像又有上榜那个 ID，又看到了，怎么又排到一起了呀？这都能排一起？这把怎么排一起？他不是死那么早吗？谢谢正版蔡总的大气，谢谢。上榜，你们不说那个妹子吗？妈又排一起了，刚看到那喷子杀人的，不知道是不是他，好像就是，那 ID 有点像，不开头的。找他干啥呀？你打自己的呀？贯通，我不在找吗？没找到酸狙啊！我反正不通。这是刷车点吗？那这有个车，车不是停那边的吗？他杀人了 ，MT2 又是那个是富婆呀，兄弟们，我靠！不要，我就喜欢一个人悄悄咪咪上分。妹子毕竟比较强嘛，妹子让他杀嘛，我们该狗的狗，该上分的上分，该收就收呗。年轻人是吧？
那你们都是年轻人啊，心浮气躁的，能不能稳健一些？找找找！走路走路走路，没有找到双狙就很烦。要不再摸一下？圈，再收两栋房子。对呀，就那么大的地方，他妈的给双狙我也没得办法。收了那个酒，他不给呀。现在菜种的大旗是。还不给？还是没得双狙啊，兄弟啊！这不是我不打双狙啊，你们都看到了啊，这是他妈不刷呀！这些菜种的大气是，都那么久都不给，最后一个房子不给就算了，要走了。哎呦，无命没那个命呀、啊，兄弟呀、啊！谢谢莫离的大气，谢谢。安排教学，这不是天天都在教学吗？每天都在叫啊，每天都在叫啊，你们没学吗？天天现场直播教学是吧？天天都在教学，好好看，好好学啊！上课不要打飞机。不要上课的时候东张西望的啊！好好看，好好学，拿出笔记本来，好好记。谢谢可乐嘉宾的集结力，谢谢谢谢谢谢老板的办卡，老板大气。抢不过啊，兄弟啊！
我靠！什么毒外也能打我？狗一。我要回家。我的家乡，我爱它。好人头还被抢了！谢太阳怎么用呢，兄弟？和天命圈，你谢太阳有什么？那边的傻逼，我好想干他！动 R， 这逼妈的直接停车给我站住，胆子是真大！怎么敢跟我站住？我看到这种战斗怪，我心里虚得很，我都不敢打，我都只敢丢投诉。随便，让他嚣张嘛，他要打他就打，他要抢他就抢嘛，无所谓。我靠！真就这么耿直啊，兄弟，耿直 boy 呀！妈的，往我脸上撞，我操！这不想堵门来着，没堵上。哎，老五，好久不见，甚是想念呀。为啥子嘛？为啥子都要在我面前晃嘛？
哇，那小姐姐又杀人了，被控，厉害呀！哦吼！我的天儿了！没事，这后面还有人，把后面的人逼。现在往哪？后面山上有人，我还不确定走了没有。现在走不脱，没得走啊，老弟耶！那必不可能的，兄弟。瞄啊，你瞄着你瞄，我不信刺毒你不走。好，我就干你，你瞄我，我就不打。这什么钱？啊，就这没打死！别打啊！打什么打？死到这个人！警报！哎。呦呦呦呦呦！我是全新三级甲。哦哦，不离。嗯肯定啊，肯定亚夫没有打到，肯定要厉害一点啊！专狙来不及捡了，兄弟。我靠，这想炸我！鉴定完毕，他妈的憨批呀！对，来来来，继续勾引一下，那边有人要去摸他了。勾引，勾引，勾引，那边有人要去摸他了。哎 ，nice 啊！继续炸，兄弟，炸死他！对的嘛，就要这样炸。让你丫打我！
靠，这还有一个人。心态要好，哎，这不是搞 MQ6 吗？哎呦，上把拿35真是白送啊！这他妈的，哦。好了，妈的，这把再掉分，我操！我就打老板的号去了，上分去了，给老板上分去了，分放去了，妈个鸡！弄死他！哦，个个嚣张的一批，花里胡哨的。我这边今天就要站好位置，来，再来搞我弄死谁？靠，反正也掉那么多分了，无畏了，无所畏惧了，不服就是干，把每一个人当把每一个对手就当成菜逼来对待，就能打得好，不要把他想象成挂逼，把他想象成挂逼，自己就怂了。
多杀他两颗，这倒真的是，那叫做大神。你要配声卡呀？肯定不是路线。嚣张一点啊！拿到好位置就是嚣张，就希望他吸过来，给个机会，表演一把。还是要声卡的。入耳式耳机还是要配个声卡的，就是要花里胡哨，干死他！够够够！快快快快快！这个圈刷的好慢呀，安安静静的待一下吧。哎，不错，其实那个位置更好，但是我就想在那儿收过路费。按过来，
谢谢一只杏花的两张办卡，谢谢老板的两张，老板大气。我靠，这 M4！这么远给他扫死。空投不好了。
哇靠！两三级套，我看见他腿了，哎，不是啊，看见他比腿了，腿露出来了。哪条腿？三条腿。嗯，那边打他的人呢？加分了呀，就很爽啊！你往哪儿跑啊？
上大分了，兄弟，这把吃鸡上大分呀！这么打就是容易遭检测，巨他妈容易遭检测。可以雷了，厕所有人，门开了。他们被打死。舒服，上大分兄弟，上把跳车的拉瓦分加回来了，上决战。开盘了，赶紧下注啊！这么杀几把就得进去，跟着。上把跑毒的时候按错键了，妈的，自己把自己摔死了，掉了35。哎，这把加回来了。
这么晚下了，困了呀，要不打完下了，下了晚上再来。啊，要睡着了。要不连个红衣服不知道要不要过来搞我。 刚才在窗台上看，睡一个小时，出门吃个饭，哎，回来开播。 晚上打老板的后来，还没老板要打后的啊，亚服好吧，帮忙打上大师，好吧，单排哈，单排打上大师，一般来说单排上的大师就可以拿一个前500强的名配，单排上大师，基本上就是前500强了，想不想拥有前500强的那个卡片？ 啊，完美哦！纯绿色手打，好吧，直播手打，稳定的亚皮，上了大师以后是吧？包这个赛季的维护局，每周的维护局，价格亲民，便宜！我已经接了2单了，便宜啊！加屏幕右边微信啊，大熊哥哥1994。 3位数怕是不得行哟，3位数我不如带老板。对，你们都说的对。 可能是1001吧。这个火箭要得，那肯定要得噻。别说了，加屏幕右边微信嘛。我操，没有老板吗？
居然看到我了，然后才秒我。 我靠！他妈的，怎么在这儿啊？哎，我是这个比反应慢了，不然我死了。打他两枪头，枪甲。 他反应慢了，他真反应慢了。他反应快一点，我死了。 没精神，这里闪现还是酷。我那会儿最开过来的时候，这个房子是有个红衣服的。这逼那会儿还在看我，不想打AOG。AOG 那把枪很神奇，很玄学，特别的玄学。 我就喜欢打 M 四或者 M 去吧，自干也行。那边有个 AWM， 有没有老板想拥有前500强的卡片是吧？片，前500强的金色牌牌，前500强的金色牌牌哦，是吧？有没有需要的啊？ 不玩 AOG，AOG 那把枪很满，直播首打啊，绿色首打上大师单排，基本上就是亚服前500强了，哇，每周还可以帮忙打一个维护局，保证赛季末的时候是哎大师，稳的亚皮，价格亲民，各位老板有没有需要的？
靠！别怂啊！妈的，我挨一枪我都不怂，你就怂了。拿栓狙了还不浪一点吗？那什么？小伙子，蛇皮走位啊！终于出手了，他终于出手老六，弄死他！把那楼里面的炸死了。很好，是不是我打他了？看到一个686嘛，弹夹是我脱下来的坏的。我脱下来的坏的三级甲，那个我在那儿换的二级甲，
他都不知道我跑后面去了，我操！他白了自己是吧？他把门关了，丢了个伞，把自己白了，我操！哎呀，这逼真搞笑，我操！跳上去了吗？哎，跳上去怎么要掉下来呀？我靠！吓死我了！操！啊！他吓死我！啊，喷子可以跳啊，喷子无所谓，跳起来也可以，开枪准度差不多，反正逮的就是一枪一个。好吧，谢谢 LDLDMEN 的666，谢谢老板666。掉分了呀！昨天晚上他妈的，最后两把被挂逼搞，我被那个挂追着把追着杀，我掉了妈的50分，我操，两把掉50分，那傻逼挂，我操，好疼！刚打算，那还溜达不？对，就是那个什么潜水潜帅潜水钢六，他妈的傻逼玩意儿。真他妈烦！
那种小号你举报了没用啊，别人他妈的，你举报了他封了，他换个号又打。哎，哥，我错了，哥，我错了，我错。听不到，错了，没得错。没想到吧，这还能打野，老弟。我有啥错的啊？我错了，你没错，是吧？弄到嘴上的肉不吃，我操，傻逼！这么慢，你他妈的还敢跑这么远来？不知道这个逼从哪儿找的车过来。那逼估计反手他妈就是一个举报，我操！上分呀，在管他什么错不错的呀。今天怎么说也得打到4000，最少4000，我觉得应该要打到4100。今天有感觉不一样了，兄弟。这边这个降噪有问题，坚持用一段时间。
我其实想找个消音，现在比较喜欢连续装个消音当老鹰逼，我操，真快！不缺东西。准备溜了。Go, go, go. 妈的，家被抢了！我操！是那个厕所的，刚开播的嘛，那上面也去。哦，就在这儿了，留位置待了就。
这位置说实话还不错，别看我是吧，位置没什么掩体，但是真正的能打到我的人他并不多。 搞一搞！吓不好，吓不好！我这附近外面是待不住人的。 那你别看这容易挨打，但是现在目前来说，这周边待不了人，知道吗？这周边山头谁敢踩上去？踩上去就得挨打，也没有人愿意在这附近山头待着。其他地方人又打不到我，唯一的遗憾就在个厕所，妈的被人抢了，我就晚了几秒，晚了几秒钟。 就是最后两把被挂杀了呀，连续两把被挂追着杀，掉分了呀，然后我就下了呀。厕所被人占了，我不确定那厕所人走了没。先待着吧，这位置能待就待着吧。 秒不了就不开枪了。
那儿有人，打了六爷。外面圈里还有，圈外还有人跑毒。DLSS 是什
好，找找找找。